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细说香食。我们曾经讲过甲午香港鼠疫，未看的就记得重温翻了。当时讲到港英政府因为鼠疫授权了洁净局权力，制定了不同的政策去执行防疫工作。洁净局是1883年已经成立了，在19世纪肩负起香港卫生防疫的重要工作。香港初期的卫生政策基本上就是无政策了，垃圾亂咁抌，市民隨地打水使用，房屋起到密密麻麻，污水冇系統咁排放，幾十人同住喺一間屋之餘，更加有人係住喺啲地方有養豬同埋養雞嘅。咁你都可以想像香港有幾咁所謂嘅潔淨啦。因為政府唔係太識得處理華人嘅公共衛生問題，結果喺1881年，英國派咗工程師 Osbert Chadwick。查维斯来到香港审视香港的卫生情况，之后就写成了报告，里面加入了很多不同的建议，包括了建立卫生官，就是附属在华民政务司之下，并且统领了华人耕联，成为了一个具有权威性，和华人社团有良好沟通，管理卫生和治安的重要官员。去到1887年，处理港督金马伦将军强行将拖了三年的公共卫生草案力排众议，放上立法局上面通过。在当年，洁净局拥有极大的执行权力，包括了强行清洁、用石灰消毒任何屋宇、关闭任何不适合人类居住的屋宇等等。但是又是不是得的呢？那当然不是啦。1894年的鼠疫在香港大规模爆发，明显洁净局没有料到啦。结果令到香港以至英国要重新思考洁净局的职权和它的工作了。基本上所有香港人都知道洁净局是需要改组的了，但是一众议员就如何改组分成了两派。正方就是以香港众商会会长祁士域、谢打、卑利罗士支持洁净局以官守议员为主，反方就是以何启为主和支持他的非官守议员了。港督罗变臣就主张建立由政府主导的洁净署，由首席医官带领。罗变臣当然不介意取消洁净局，不过香港市民对此就好反感了。为了了解民意，香港众商会在1896年5月15日和16日举行了公投，而这次洁净局组成办法的公投就是香港史上唯一一次得到政府认证的公投了。这次公投选民资格是年满21岁由拥有英国国籍的居港男士，撇除了军人和公务员。当时香港人口大约有25万，孖字西部估算今次合资格的投票人士不足1000人。而公投问题就是洁净局应由官守或非官守议员占多数。两日合共有364人前往大会堂投票，投票率约莫低于40%的。结果是选民以大比数赞成洁净局应该以非官守议员为主，是331票对31票，另外有2票相信是遭民选的选民带走了。不过投票的主要人士都是英籍人士，华人都有34票的，而且大部分都是支持非官守为主。眼见投票结果和政府的想法都非常之不同，罗变臣向上司殖民地大臣约瑟夫·张伯伦请示，决定各自处理公投结果，一年之后再决议，但是最后都是不了了之。洁净局只好维持6位非官守议员中由2位由直选选出。不过洁净局的行政部门却引起了市民大众的不满，有些洁净局官员和承包商勾结有贪污之嫌，有负责捕捉老鼠的人员强行撞入市民家中放置鼠夹，更加恐吓屋主不能够移动鼠夹。总之就是滥用权力，贪污舞弊。但是当华人向局方投诉，局方就会扮乜都不知道。为了平息民愤，港督弥敦成立了独立调查委员会调查洁净局。除了找出洁净局的恶行之外，更加建议有关公共卫生与屋宇行政的公务员房屋处全部分开。另外希望洁净局设有自己的行政机关，以增加效率和方便监察。最后在1908年，为了改善洁净局的污名，于是就成立了洁净署，
后来改名做清静局，成为了洁净局的行政机构。但是两个机构的主管由政府委派一个政务官空降而成，直到1973年才至终止的。最后就是在鼠疫期间都衍生出了一个很特别的谚语，就是电灯柱挂老鼠箱，用来形容人的身高有一定的身高差，身高比较悬殊，但是其实就没有贬义的成分的。例如一个娇小的女仔拖住一个昂藏七尺的男朋友。老鼠箱的出现源自于我们所知的大鼠疫，超过20000人受感染死亡，是本港有纪录以来死亡人数最多的瘟疫。当时老鼠为患，于是港英政府在电灯柱上面挂上一个黑色的老鼠箱，并且鼓励市民将执到的死老鼠放入老鼠箱里面，再由政府集中处理以减慢疫情。鼠疫过了之后，由于本港卫生情况仍然未见理想，老鼠箱就继续维持了一段时间。根据港英政府的报道，1958年全港平均每日在老鼠箱里面收集到500至1000只老鼠。而讲下讲下，这个谚语就成为了大家口耳相传的谚语了。直到现在，香港的鼠患其实都仍然未彻底解决，老鼠仍在，只是老鼠箱不会再见到了。希望未来会有更有效的方法去灭鼠啦。